嗨，大家，我是柳柳。对于痘痘与粉刺肌肤的问题，你们有没有用过酸类的产品？酸类的保养品啊，主要是会帮助你的皮肤达到一个代谢的作用，像是粉刺以及老废角质的代谢，帮助我们肤色的均匀程度提升。这次实测一个月，不同种的酸类对于皮肤能有什么样变化？这次我还特别找来两个不同种的酸类，看看在不同肌肤身上到底能够改变多大。那在开始之前，先记得按下订阅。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那我这次来到公司，究竟有哪几位同事适合这样商品？第一位就是我们的小庄，是公司最年轻的。你看笑得多腼腆啊！我来看一下你的肤质好了。你几岁啊？18。你认真吗？这么早就出来工作了？对。屁嘞！你到底几岁？我25。年轻的肤质，你平常应该没有怎么在保养，也没有怎么清洁。是我洗澡的时候会顺便洗脸。所以你是用洗发露洗，有清洁啦，有一点刺激的一些局部干干的感觉，鼻子有一点粉刺，肤质就是仗着年轻。好，那我们看看下一位。下一位，我的助理，看一下他的肤况。你是几岁呢？28。你要不要说实话？37了。那你之前有用过酸类产品吗？99一次。看到一些肤色不均的色块在，毛孔粗大的问题，看起来皮肤很白，不过年纪到了一定会有这些问题出现，好像蛮值得入选。下一个就是我们的小杜，现在看一下他的肤况。你是几岁？35啊。确定吗？我要35啊，怀疑哦。我们今天唯一一个讲实话的人，前面两个都在说谎，看得出来你平常好像是真的没有在保养。我打从娘胎出生就没在保养。那至少有洗脸吧？洗脸有啊，偶尔洗，平常都是清水冲一冲就。没有关系，因为有时候你什么都不做，总比做很多还做错来的好。看一下肤况，可以看到一些肤色不均、一些痘疤的问题。这是刚生成没有多久的痘疤，很明显就是油性痘痘肌肤，毛孔粗大、出油。总结有哪几位入选？刚才看完几位的肌肤，这一罐 Dr. Wu 8% 的杏仁酸，杏仁酸主要的功用针对一些老废肥厚角质做代谢，也可以帮助我们肤色的提亮与提升，可以让毛孔更紧致。这一罐我会决定给我的助理安晨做使用。另外一罐 Dr. May 的 B3 专业抗痘精华，它除了 B3 之外，也有水杨酸，可以对皮肤达到一个很好的修护，还有针对痘痘肌达到控制抑制，可以平衡你的皮脂，帮助你的皮肤代谢，蛮适合皮肤有很多痘痘问题、毛孔粗大角度做使用。这次就来实测这一个月他们两个用完了产品，皮肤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呢？可以给你洗完脸做这个，再擦这个。洗完脸先用这一罐，再用这一罐，要记得用哦。你的话可以每天用。Hello， 你这两个礼拜有在认真用吗？有啊，哎，三四天用一次吧。那你皮肤的状况变得怎么样？感觉粉刺比较少。我近看看看，好像有变亮一点点。好，继续努力。OK， 拜拜。今天距离我们第一次拿到产品差不多过了3个礼拜了。我们现在刚好来到冰姐工作室旁边的就是实验的对象小杜。你第二个礼拜都还有在用，那第三个礼拜我看到了在公司这边。好吧，我知道你都放公司啦。距离我们用酸类产品的实测已经过1个月了，这两位皮肤的状况到底有什么变化呢？首先，我的助理 Anson 他所使用的就是这一罐 Dr. Wu 的 8% 的这个杏仁酸。那我们看一下他的肤况。大约基本上3到4天会使用一次。这次我的趴数比之前我用的还高一些。第一次使用的时候，它会有微微的刺刺的感觉，刺的感觉不会很久，一下下之后就没有那个感觉了。所以它只有在做基本的保养而已，没有做任何的化妆啊、防晒，让我感觉比较明显的。大概擦了第4、第5次的时候，这两侧肤色不均的情况，我觉得有蛮明显的改变。
改善。我自己本身的粉刺是内包型，底下有东西。对对对对对，就有那样一粒一粒。用完之后啊，过几天之后发现我一粒一粒的不见，变得很平整。对啊，现在摸起来是蛮平滑，还蛮开心。因为每次内包型粉刺对我而言有点难处理，因为都在底下又出不来的感觉。Dr. Wu 的杏仁酸，其实我大学的时候就有在使用，那个时候我自己还是打工存钱去买 PTT 的美容版，非常热门，很多网友都讲说用完之后就明显焕肤效果，皮肤会变得非常的亮。有些人他说有一阵子代谢冒痘痘的过程，甚至是有脱皮现象。以前用18%的，我自己连擦到手上没有洗手的话，它也会脱皮。新的18%，它代谢或者是脱皮的现象已经改善了许多。小度的话，它使用的就是 Dr. May 的 B3 抗痘精华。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肤况。平常不使用保养品的关系，我第一次擦就是敷上去，感觉皮肤好像有一层膜的感觉，闷闷的，闷闷的，热热的。对，我擦的时候也是会有热热的感觉。我以前都是用那种洗面乳，用完洗面乳会很清爽，可是用完这个再敷这个，感觉反而阻塞的感觉。不是阻塞，你只是没有让它完全的吸收。如果你有在用保养品的话，你就知道它需要覆盖，让你最后去使用精华油的概念。按摩久一点，它就完全吸收，会有很重的那种黏腻的感觉。你自己感觉是会持续很久吗？只有一段时间，所以它就是需要一段时间让它吸收到皮肤里面，加上你可能就只是随便抹一抹，没有让它按摩到吸收，当然可能就都敷在表面。你看你用多少？有在用吗？我一次都涂一个礼拜的量。难怪你自己会觉得闷啊，因为你一次用太多啊。这一罐浓度的 percent 数比较低，可以每天使用，一定是没有吧？它的酸类浓度没有到特别高，我自己每天用不会像用一些比较高浓度的酸类会有一些脱皮的现象。两个礼拜前我刚好这边下巴有冒个大痘痘，现在来看的话蛮明显的，它就是摸起来就是比较平滑了，完全的消下去了，原本这个痘疤超深的，现在也看得出来比较淡，真的是肤色看起来有明显的提亮。虽然你没有很常在使用，但是可能一次用很多的量还是有帮助的，赶紧来用。这一次的实验啊，小度他就是比较偏懒人组， Anson 他就是真的蛮认真。酸类的保养品主要是会帮助你的皮肤代谢粉刺或者是老废角质的去除，它也可以提升我们肤色的均匀程度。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次实验的两种酸类。Dr. May 里面主要的酸就是水杨酸，那又被称为是 beta 的羟基酸，因为可以在柳树皮还有冬青叶中萃取出来，所以也有人把它称为是柳酸，是一个亲脂性的酸类，容易渗透到你的角质去代谢掉老废角质。主要的功效有三点，第一点主要就是软化角质，改善皮肤的更新速度，随着年龄的增长，皮肤表面老废角质细胞脱落的过程没有效率，它可以加速它的速度。第二点是亲脂性较高的物质，大多它只作用在你的肌肤表层，用来改善黑头啊，还有白头、粉刺、浅层的肌肤问题是很好的。第三点有良好的抗菌以及抗发炎的效果，可以治疗发炎型的痘痘。选择水杨酸的产品要注意浓度以及酸碱度，以比较低的浓度，大概 0.5% 左右，有保湿以及软化角质还有去角质的作用。想要解决痘痘的问题，可以选择1%到2%左右浓度。水杨酸的产品，它的浓度是要规定在 0.5% 到 2%， 超过 2% 是一个含药的化妆品。酸碱度我要选择在 pH 3.5到4才是安全的范围之内，同时这个标是警示还是合法的产品。使用高浓度的焕肤产品一定要在医疗院所使用，不要自己偷偷来。杏仁酸取自是苦杏仁，是果酸的一种，相较于其他的果酸分子量是比较大的，不会渗入到我们的真皮层，刺激性也来得比较低。杏仁酸有四项特点，第一个调理皮肤过度分泌油脂，进而达到控油的效果。第二点促进代谢老废角质，改善你肤色不均淡化痘疤的现象，让你的皮肤看起来比较平滑光亮一点。
而第三个可以将我们毛孔中的脏污、粉刺、痘痘代谢掉，持续使用可以稍微改善毛孔粗大的状况。第四点，有比较强的抗菌性，尤其是针对青春痘的痤疮杆菌也有非常好的抑菌效果。有些人用杏仁酸也会有蛮多问题，那第一个就是用了杏仁酸之后，痘痘开始越冒越多，初期使用的时候肌肤代谢一下子变得很快，可能会产生轻微的刺激感，或是毛孔变得比较明显，可能出现更多的痘痘以及粉刺。一般来说持续使用一段时间它是可以得到改善的。第二点，浓度是越高越好吗？市面上的杏仁酸动不动就是 6%、12% 甚至 20-30% 的，到底我们要怎么挑？你要先考虑自己的肤质到底适不适合，都没有使用过杏仁酸或者是任何酸类成分，建议先从低浓度的开始，浓度也不要轻易的更换，肌肤的耐受性变高了，浓度再慢慢的调上去，不要短时间开始从高浓度下手，皮肤一下子受到高浓度的酸类反应会比较刺激。第三点，用了杏仁酸就不能够晒太阳吗？杏仁酸不会加速你晒黑，或者是导致使用产品之后反黑的现象，本身具有化学去角质的功能，角质层是皮肤防晒中很重要的一环，当角质层变薄了，肌肤变得不那么容易耐晒，白天使用杏仁酸一定要注意防晒。最后，酸类可不可以长期的使用？你的皮肤会不会变得越来越薄，甚至有可能变成敏感肌肤呢？只要选择适当的浓度，正确的使用酸类的保养品，即使是长期使用下来，肌肤的角质层变薄是没有错，但是同时也会让我们的真皮层变厚，加速表皮层的老废角质脱落，让你的皮肤看起来是比较光滑细致。角质层变薄也会让我们皮肤的吸收能力变得更好，搭配适当的保养品可以提高它的吸收效果，但是不包含酸类的美白保养产品。这个时候你用酸类，肌肤对于紫外线也会变得更加敏感，务必要做好防晒。酸类它也有个去角质代谢的作用，千万不可以再去使用其他的去角质产品，无论是物理性的磨砂膏或者化学性其他的酸类，要避免去重复的使用，否则你的肌肤会变得更脆弱，反而会引起很多过敏现象。以上就是这一次的酸类30天实测，居家刷酸没有你想象的复杂，注意事项就是重复多看几次影片咯。如果你对于酸类的保养品还有什么问题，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哦。喜欢这支影片记得按赞、订阅还有分享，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